诸位同学，请看经文第十段，持地事情。佛的名号第四句，或名上首。上首在佛法里面用得很普遍四众弟子当中，每一个族群都有一位上首。这个意思很像近代在政治称呼里面有所谓首长，上首跟首长的意思非常接近。阿罗汉有阿罗汉的上首，菩萨有菩萨的上首，菩萨众里面我们晓得，摄性位有摄性的上首，摄住有摄住的上首，等觉菩萨在华严经里面上首有两位，普贤文殊。我们净土宗，西方极乐世界菩萨当中上首也有两位，观世音大势至。这个地方是讲如来当中的上首，这个上首是最高的了，再没有比这个更高的了，无上正等正觉。那么这是对佛极为尊敬的称呼。第五个名号，行庄严。行包括的范围太广太广了。这个字在古时候都去音、去声、去声，念恨。当动词说，不是说当名词。这也是表法。诸佛如来，应化在世间，他三业的行为，起心动念、言语造作，无疑不是给众生做示范的。庄严，用我们一般普通的话来说，它的意思包含着真、善、美、慧。佛法称庄严，如来三业都具足真善美慧，为十法界众生做榜样、做模范。
啊，如果就广义的、深入的来说，那个意思就更深、更广。啊，总的来讲，帮助一切众生破迷开悟啊，转凡成圣，这是诸佛如来示现在世间唯一的目的啊。除这个之外，决定没有一丝毫是为自己的啊！这一点我们一定要清楚。为什么？阿罗汉已经是无我、无人、无众生、无寿者，四相破了；菩萨四见也破了，不谈四相。怎么可能还为我呢？啊，我执没有破啊，那是六道凡夫啊。四圣法界里面，我执破了，所以法执有存呐。啊，这是四圣法界，法执也破了吧？他就超越十法界了，啊，那就入一真法界了。啊，这个诸佛如来帮助一切众生，一步一步向上提升了。但是这个里面，我们必须要知道的，就是一定要跟佛菩萨合作。你要不能跟他合作呢，实在讲业力很大了，能生啊，能敌须弥啊，能胜大海啊，这比喻业力啊。佛菩萨动不了你啊，没有办法了，拉你一把了啊，所以必须要我们跟佛菩萨合作。配合他，啊，那怎样配合他呢？依教奉行，啊，那他是真帮得上忙。啊，佛在一切经里头常常说，受持读诵，为人演说。这就是依教奉行的落实。能这样配合的，无论你现在在哪一道，无论你的罪业有多重，佛菩萨都有办法。帮助你了生死出三界，唯一他无可奈何的、没有办法的，就是不合作。对于佛菩萨所说的不信，或者呢信了不解，解了呢不行，总是不能够配合
啊，那么对这样的众生，佛菩萨只有替他种个善根。啊，阿赖耶里面种佛种子啊。啊，除此之外，真的什么样的忙都帮不上。这一点我们必须要知道，尤其是真正觉悟过来了，把这个红尘世界看破了，这个世界没有丝毫值得留念啊，这个世间生死流转啊，太苦了。佛经上常常说生死疲劳啊，啊，这个六道里头舍身受身永远没有休息，自己做不了主啊，业力在推动你啊，又何况生生世世给一切众生有益无益结成冤仇啊，啊，冤冤相报啊，没完没了越想越恐怖，越想越可怕啊！没有遇到佛法真的啊，纵然知道苦也无可奈何遇到佛法，真正是难得了。佛法能帮助我们脱离轮回，能帮助我们脱离苦海啊！只要我们合作，佛菩萨教导的信受奉行，那么这一生就如同经上讲的最后生了。我们业报到这个世间来，这一次是最后一次，下一次没有了，下一次再要来是菩萨的身份，是尘缘再来，来干什么呢？来救苦救难的，来帮助别人的。那就不一样了。尘缘再来的，这个九法界里头来去自由啊。真的是想来就来啊，想走就走啊。得自在了，不像业报身，业报身想来来不了，想走你也走不了，那真是苦不堪言。第六个名号，何名法欢喜啊，这就是法欢喜心啊。法这个字是动词，意思跟生是一样的，法欢喜就是生欢喜
大乘经教里面我们常常读到长生欢喜心，这个好啊，我们一般人这欢喜心能不能发得起来呢？人生活在艰难困苦当中，欢喜心怎么能生得起来？什么时候啊，你能够生欢喜心？利苦得乐，生欢喜心啊！什么是苦？世间人真正知道的人不多。我早年读地藏经，也曾经讲过，看到世尊治苦乐法，这一句对我来说很震撼。知苦乐法可不是一桩容易事情啊。大乘教里面告诉我们，三界同苦啊。谁知道呢？佛知道。欲界三种苦具足，苦苦、坏苦、行苦，欲界，我们这人道在欲界，往上面去还有六层天，欲界天。四王天、忉利天，中国人讲玉皇大帝忉利天呐。一些宗教里面讲的上帝，也是指忉利天呐。忉利天再上去，夜摩天、斗率天。化乐天、他化自在天，这通通是欲界。三大类苦完全具足。欲界上去，色界，顾名思义，色界还有形色。他有身体，他有居住的宫殿楼阁，他欲没有了，这个欲是指什么呢？财色名食睡，这个没有。因此他没有苦苦，苦苦是八苦生老病死、怨憎会、爱别离、求不得、五阴之盛，
这个欲界有啊。啊，天上呢，跟诸位说，天上也有愿憎会。啊，我们在经典里面常常看到世尊给我们介绍，这个忉利天竺跟阿修罗打仗，这个战争麻烦了，忉利天还有战争啊。啊，夜摩天以上呢，好一些了，好像没有听说有战争了。啊，这个到色界没有了。啊，所以色界有坏苦，有行苦。啊，无色界，这是三界里面最高的。啊，那个里面的人。这叫高级凡夫啊！啊，真聪明，有智慧，不要生了，生是很苦恼的事情啊，不要生了。老子啊，这一般人家《道德经》啊，你看老子里头就说：“吾有大患，为吾有身呐。”啊，他说：“我有。”很大的忧患是什么呢？是我有一个身体。啊，老子要学佛，这我想他肯定去往生无色界天了。他觉悟了，他知道有身不是好东西。啊，所以无色界这个四层天呢、啊。我们一般人讲的是灵界啊，用现代一般人讲的话就是那是精神的世界，这里头没有物质啊，所以它没有坏苦啊。凡是有物质，物质都有变化了啊，物质没有了，当然就没有变化了。啊，你是有身，身一定有，啊，有衰老，啊，这个生老病死是变化了，啊，色界天它有身体，啊，它有身，它没有老，它也不会生病，但是它有死，它有生死。那生死很苦啊，啊，叫坏苦。啊，这个行苦是什么？行苦你不能永远保持。啊，寿命到了的时候，你还要堕落。所以生到无色界了，身体也不要了。也没有了，完全是精神。中国人讲灵魂呐、啊，佛法里面讲神识啊，但是他的寿命完全是定力支持啊。佛给我们说，最高的这一层。飞翔飞飞向天呢，他的定功啊，能够支持八万大劫。啊，八万大劫到了，他定功失掉了。失掉这个时候啊，他上面没有了，上不去了，啊，只有往下面堕落。依旧不眠轮回呀、啊。所以佛给我们讲三界痛苦啊，《法华经》里头比喻三界火折啊，这栋大房子已经燃烧了啊，现在还没有燃烧到你面前，已经在燃烧了，
你逃不掉啊。啊，这个燃烧是比喻苦啊。啊，什么人觉悟了？啊，首先觉悟什么？首先觉悟苦。释迦牟尼佛应化在我们这个世界给我们表演的啊，表演到外面去游玩啊，无意当中啊见到生老病死，见到这个苦啊，啊，这是警觉性高的人，啊，悟性高的人，他看到社会这个现象。于是乎就动了念头了，怎样能够离苦得乐？啊，到处打听有没有这样的人。哎，果然有。啊，哪些人呢？修道的人。无论修什么道门，他为什么修道啊？目的总不外乎是离苦得乐。啊，所以他发心啊，舍弃了富贵，啊，舍弃王位。舍弃妻子，出家学道去了。当时印度许许多多的宗教，他都去学过。啊，那么这些都是表演给我们看的。啊，释迦牟尼佛到处去参学，啊，学了之后发现什么？不究竟，啊，不能够真正离苦得乐，啊，所谓是，他所要求的，是离究竟苦，得究竟乐。那么那些许许多多宗教里面呢，离苦得乐不是究竟的。啊，刚才讲过了，他们的目标都是在天道。啊，天确实是比人间快乐啊，乐多苦少。我们人间不能跟他比啊，啊，寿命长啊，但是怎么样？不究竟。啊，世间再长，终有到头的时候。就是飞翔飞飞翔天，八万大劫到了，怎么办呢？不能解决问题啊！啊，这样才回到菩提树下。
入定，思维观察，都是给我们实现的，豁然开悟啊！都是教学的，怎么悟的呢？正是《楞严经》上所讲的，尽极光通达。入甚深的禅定啊，能够突破时空的维次，看到宇宙生命的起源，这样才真正能解决问题啊！你看看他参学那么多年，19岁呀，离开家出去学道啊。30岁成道，11年的时间呢，到处参与，最后怎么解决问题呢？在甚深禅定当中，真正的观察到宇宙的起源，生命的起源，法界、虚空界，所有一切的现象，都明白了，都清楚了，我们怎么知道的？《大方广佛华严经》是释迦牟尼佛示现成道27日中所讲的，不是对于一般人讲的，定中讲的。参加这个法会是42位化身大师换一句话说，十法界里面的众生呢，没有能力参与这个法会啊。这个法会是一真法界的化身菩萨，与会大众无一不是化身菩萨。我们在前面读到的，你看这些杂神众，都是化身菩萨在九法界里头实现的。不是真正的这些杂神呢，真正杂神天神那怎么能参与这个法会啊？这个是我们明了了，九法界里头确确实实有太多太多诸佛菩萨在其中实现，芸芸众生呢，哪个是诸佛再来的，哪个是菩萨再来的，哪个是罗汉再来的，我们肉眼凡夫看不到啊，看不出来啊。深入经藏之后，那么自己有相当修行的功夫，细心观察呢，可能略知少分，
这是生大欢喜啊！啊，明心见性，在别教欢喜地的菩萨，别教初地呀，欢喜地呀，啊，语言教师初住，啊，初住叫发心住，啊，发的什么心呢？菩提心，啊，就是我们常常讲的。真诚、清净、平等、正觉、慈悲，这是菩提心，真心。我们常讲真心流露啊，他给我们表演的，无论是日常生活。啊，工作、处事、待人接物，无疑不是用这个心。这欢喜地菩萨，发心住的菩萨，那么此地发欢喜如来，这不是刚刚开悟啊，这是彻悟啊，究竟悟啊。妙觉位，比等觉位呀还要高。啊，那怎么不欢喜呢？一个人学佛，功恨圆满了，啊，这个佛家常讲啊，因缘果满了，啊，因地是菩萨，啊，在《华严经》里头讲51个位次，因为也，啊，我们今天读的这个经文呢，这第二会讲的是十信位的菩萨，啊，51个位次因为因缘了，啊，果就满了。果是妙觉位呀，啊，所以这个地方的发欢喜妙觉位呀，别叫欢喜地，是刚刚脱离十法界，生大欢喜，刚刚脱离，啊，离十法界，入一真法界，啊，那刚刚得到啊，如来果地是究竟圆满。那么在学习过程当中，可以说
欢喜心永远不生。啊，这个就是佛常讲的长生欢喜心。为什么？啊，以我们世俗人来说，天天有悟处，天天有进步，他怎么不欢喜呢？啊，这一天没进步，甚至于退步，那烦恼就来了。为学如逆水行舟啊，不进则退啊。古人这个比喻，比喻得好啊。求学、修道，确确实实啊，要知道勇猛精进。天天有悟处，实在不容易。啊，实在是难得了。这不是初学人能做得到的。啊，初学的人，常生欢喜心。不是没有，有。用什么方法呢？像莲池大师他们这样的人啊，用功过格，那么现在用这个方法的人少了啊！我在这一生当中，几乎一个也没见到。啊，印光大师教导我们用感应篇，太上感应篇呐。啊，每一天。很认真的把感应篇展开，跟自己这一天言语造作去对照一下，哪些条啊做到了，哪些条没做到，这个给用功过格的效果完全相等啊！如果每一天去核对呀，自己善，哎，天天有进步；恶呢，天天慢慢就少了，你能生欢喜心啊？到哪一天呢？感应篇一展开啊，每一条都不犯，你要念佛求生净土呢，你是决定得生。啊，为什么？你已经具足往生极乐世界的条件，啊，上善之人呐，西方极乐世界是诸上善人聚会一处，啊，你已经成了上善了。
只要发愿往生，弥陀、观音世智肯定来接引。啊，他怎么不欢喜呢？第七个名号，或名意尘满。这个名号就是佛门当中常说的，啊，现在世间人也常讲，心想事成，意是心想。啊，成是成就啊，满是圆满呐。啊，心想事成。啊，这个话是真的，不是假的。佛事门中有求必应，为什么？意成满。佛可以说是究竟圆满，化身菩萨了。这个名号啊，他可以承担啊。啊，化身菩萨就意成满啊，但是不能讲究竟。如来果地上啊，究竟的一乘满，啊，那么现在这个有求必应的道理，我们懂得了一些。对这桩事情不再怀疑了，啊，早年我初学佛的时候，张家大师教我，啊，他教我了。世间人在困苦艰难的时候，不能没有需求啊！啊，可是你求，你看八苦里头有求不得苦啊，你求你能得到吗？啊，有求求不得。苦啊！啊，大师教我，有求必应的。哎，那这就太好了。啊，那怎么个求法呢？老人家告诉我，当你有求。没有感应的时候，这个时候你要知道，不是佛菩萨不灵啊，是自己有业障啊，业障在障碍住啊，只要把业障消除，你的愿求。就现前了，啊，他教我这个方法，对佛菩萨
要具足信心、恭敬心，决定不能够怀疑。当祈求而不能够如愿的时候，一定要知道自己有业障。要反省，要检点，忏除业障啊！修忏悔法了。忏悔法里面最重要的不在形式，在实质。最重要是后不再做反省检点，知道自己有了过失了，把过失改过来，以后不再犯同样的过失。大师告诉我，这叫真正忏悔呀，这样能消除业障。业障消除呢，你的求愿呢就会现前。我这一生50年来，得大师教诲，我的求愿往往都能现前。我感谢老师不是他教导，我们怎么会知道呢？那么由此可知，有求用什么方法求啊？忏悔业障，用这个方法求然后才鼻音呢。我们在普贤行愿品里面看清凉大师给我们的开示忏除业障这一条，他讲得好啊，佛法每一个法门都是忏悔法，忏悔包括了84000法门，包括了无量法门哪个法门不是修忏悔的？唯有忏悔才能消业障业障不除，见思不除，出不了六道；尘沙不除，出不了十法界；无明不除，不能成就无上菩提。任何一个法门都是出障我们今天修净土法门这个法门佛教给我们这持名号支持名号，是不是忏悔业障呢？是的。支持名号，放下万缘
一心专念，清朝乾隆时间，灌顶法师讲得好。非常严重的业障，佛门里头所有的方法都铲除不了。最后还有一个方法，念佛能铲除啊！念佛的力量之大了，很多人不知道啊！啊，这个念佛是一心专念，那个力量太大太大了啊，能够叫你有求必应，求成佛都能得到，何况其余。好，现在时间到了。